来，你也看一眼。不是看过了吗？还有什么好看的？这毕竟不是小事儿，多看几眼。我还是那意思啊，我出大头，你出小头。亲兄弟明算账。我和你之间不比一个妈生的要亲吗？那更得明算账了。都是成年人了，道理你也懂。好朋友不碰钱，碰钱不做好朋友。不一样了，你小子真不一样了啊！几分？7分，多少钱？我刚回国，购房流程什么的还不太熟悉，你多操心，让他们早点交房。明白。还有，在过户之前，尽量别让老师知道了。都说人生可待，实则岁月无情。人只有在尽孝的时候，才知道时间过得有多快。要是我能早点回来，至少这房子能早买几年。这是要结婚了吗？啊，忽然买房子啊？翻到最后一页，回去让师娘签个字，先别告诉老师。这是我们6个徒弟一起凑钱买的，给老师买的。能不这么开玩笑吗？我爸一定不会要的啊！姐，你先等我说完。师兄们没赶上好时候，行业没发展起来就退业。我和林一阳运气好啊，赶上好时候了。这房子是我和林一阳一人一半付清买的，师兄们没掏钱，但做了见证。我们俩能赚，小事情。你和小六呢，确实发展好，但是你们赚的是你们自己的，真的没必要送我爸这个。哎，这个可是小六提的啊。但他也说了，送这个呢，虽然俗气，但实在啊。俗气你就给我拿回去。姐，我还没说完。你让不让我把话说完啦？我爸都什么岁数了，早不看重这些了。他想小六，知道吗？知道。所以你与其拿这个给我，不如劝小六回家看看。那小子有自己的想法，说不定他想拿下这次的冠军，风风光光的回家呢。没带教练？嗯。第一场就碰上孟小冬，感觉如何？还可以。
这2天，家里人一直在聊你。聊什么？我姨妈很死板，和贺老差不多。什么成王败寇，在她那里行不通。很正常。总不能因为我现在世界排名高了，闯出名堂了，就对我突然改观，认为成功了就是一个好人。这我也不行。我相信赛场上胜者为王，但不喜欢社会上那些。一样。想让大家对自己改观，靠说漂亮话是没用的。聪明人会观察身边人怎么做，而不是听人怎么说。你明白就好。我复出第1场比赛的时候，在后台没有一个人认识。当时想找个人说话，第一个就想到了小果。打给他，没和他说在哪儿，就说我可能还是想打比赛。他当时挺高兴的，我就跟他讲，如果没有打出成绩，未来也会很麻烦。你猜他说什么？说什么？他说，我追他的时候，只是一个穷学生，他也没有什么成绩，我们一起再差，也差不过当初。最后的时候，他还说，他的世界积分排名已经第3了，再差，我也是世界第3的男朋友。我妹是个宝贝，找到她。是你的福气，没想到第1场是和你打。六哥，加油！小六，你也加油，加油！走了。孩子感冒别担心，999小儿感冒药，儿童专用，妈妈安心。邀您精彩继续。谢谢。下注吧，看是哪个6个赢，是北城的还是东西城？现在战绩如何了？还没开始呢，要不要一起看？前辈过来坐吧。好好好。这场比赛我早就想看了，早上出来太着急，手机没带。应该快开始了，马上了。现场的各位观众以及正在线上关注本场比赛的小伙伴们，欢迎各位跟随我们的直播信号来到中国苏州，关注本次斯诺克公开赛中国站正赛的第1轮。今天的比赛总共是有6位中国选手入围。首先，我们要向各位进行介绍的是主裁判，来自中国的国际级裁判殷俊松，掌声有请。欢迎殷俊松。好，那接下来紧接着要亮相的是来自于我们中国的2位本土选手。首先要出场的是林逸阳。
易阳。有请，欢迎林易阳，请。那紧接着要出场的是来自中国的孟小冬，掌声欢迎！欢迎孟小冬，有请。两位选手已经来到我们的主台，准备进行比赛了。两位中国选手，我相信大家都已经非常熟悉了。是的，孟小冬呢，给我们国家带来了非常多的荣耀。当然，林易阳在过去1年的比赛当中获得了很多的胜利。两位中国选手在正赛的第1轮相遇，大家在赛前的关注度非常的高。我相信两位选手能够有非常精彩的表现，不负众望。是的，我本人也是非常的期待。那在此也是要提醒我们现场的各位观众，为了给大家营造一个良好的观赛氛围，在观赛的过程当中呢，请大家不要来回的走动，同时呢，请您将您的手机调至静音模式。在您进行拍照的过程当中呢，也请不要打开您的闪光灯。那我们的比赛即将开始，祝您观赛